大家健健康，做回来运动，我是博仁。你若是想要增加身体的活动度，还是想要增加肌力，对我来做大家健康操就对啊哦。今晚就让咱开始来动动的吧。好，今日的第一招是仰天牵手长伸展，我等下这几个动作，和大家看卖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。大家有发现这个动作啊，头前啊，咱来先动动咱的手腕，所以第一个要素呢，就是会让先腕关节动动的，先把这个动作分解出来，让大家知影。然后再来呢，第二个动作咱要做的是长伸展。这个伸展啥会叫长伸展呢？因为咱要把咱的身体延伸出去，不是单一个伸展就是哇，规个扭出去，然后个手转来，往中央的规个扭出去，让咱的身体的每个角度啊，想象都拉得出去。然后呢，第三个嘛是，然后再有一个美感哦，就是咱的头是往上看的，所以咱的颈部、颈椎嘛，让去做一个伸展。平常时啊，若是手机啊看久的、低头久的人，这招最适合你。因为你会当去延伸着咱的颈椎，咱嘛较不容易啊养成啊咱的颈椎的变做是安尼的状况哦。好，今嘛就好我来做哦。好，加好，2、2、3、4。3、2、3、4、4、2、3、4，好，安尼，这招有学起来啊吼。好，咱要来教第二招，前浪挺身回拍臀。这个动作我就先做一下，给大家看卖哦。1、2、3、4、2、3、4，好，大家有看到这个动作呢？咱一开始的咱的手会想象咱的浪。所以，咱的手自然而然合在一起，往上，然后这样下去，挺两节收窄。所以，咱的身躯会呈现一个往前弯曲的。但是呢，尽量的时候，家己卖驼背。搁看一遍哦，往前出去，绑了来，往前出去。这个时阵，你这个动作会去刺激咱的下背部，去训练着咱这个核心。然后往后的时阵呢，去做一个龟往后拍。所以会让去练习一个后拍手，去转动咱的大臂，然后呢，去做一个往后拍的动作，会让去增加咱骨肩关节活动度，所以咱的动作合起来就变做啥呢？出去，转来，出去，转来，亲像一个海浪的感觉，出去，转来，所以一拍完手顺势，出去，转来，然后买一当做左边。增加咱腹部的扭转的力量，右边，OK， 来这招大概有学起来啊吼，好，是嘛？第三招呢，咱要做的是髋部蹲蹲大正刺，是嘛？我这几个动作大家看哦，好来，1、2、3起，2、2、3起。好，大家有看到这个动作哦。一开始会当先来练习的，就是咱的正刺动作。这个正刺呢，会当呢透过这个动作去增加咱身体这个正的感觉，去练习这个控制能力，然后买当去刺激咱肩膀的肌耐力。有时阵你也是感觉讲，哇，你手夹无偌久就酸啊，就当练习这个正的运动。然后再是我这个髋蹲，这个髋蹲大家爱记，咱咧蹲的时阵，脚头尽量对咱的脚尖。保持落去的时阵正的正的，然后让咱的脚稍微做一点微微的蹲蹲，可以刺激咱的大腿肌力跟有肌耐力，然后搁等啊，另外一步嘛是，这是脚的训练，等咱的脚有稳啊，手嘛有这个感觉啊，咱就要开始把这个动作合起来，变成是安尼，回，回，然后可以让加上正。有无？会让再加上自己可以再加强的话，就是这样上下都维持这个正的感觉。加油！若是想要增加肌力的人，这个部分会让定定去练习肌力和肌耐力，这招拢练会到哦。大家学起来吼，1、2，回，好，真好，这就是咱今日的第三招哦。好，做完啊，最后会当放轻松，让咱的身躯抖动一下，放轻松，然后最后做一个呼吸。